单位就在这附近。这单位好，单位是在档口了。档口糖厂南航运。航运的。航运局过去的航运局，过去的航运局那是有名的，可好单位了。现在，航运过去跑运输船大船跑运输运垃圾个多跑。就是海上那个开船的那个。黄河里头啊，你这戴着大檐帽。大檐帽，海运服，上海，海运服装厂给做的。大檐帽，给发东西。就我那船，我说就是我说，过去是蒸汽机吧。蒸汽机烧煤的哇，青山号、草原号。一个头带的我说70多的我说煤炭。水泥，乱七八糟石头、磷化，到了岸口再上火车，就那个来回用。过去是船用，最后呢，这个逐渐这个水小了，又做成我说柴油机的，不是蒸汽机的，柴油马力。青山号、草原号。那会儿我听说这两个船还往脱线走啊。从脱线那么个。喇嘛湾嘛。喇嘛湾，清水河线还喇嘛湾。对。最远就那油连沟那拉炭了哇。油连沟那反上。对。那个大门上写的我说，改个床山创新庄上在大沟山沟里头了，外头焊的大黄门，上头是弄的网站管的。那咱们的拉回来的煤最后就顺包钢了，就对，哪也去了哪也去了。哪也去了。对。我们浙光那张放煤，一个浙光2吨煤。船拉回来，雇上这4轮车，那张还没3码了，雇4轮车，一4轮车给人家算一个，算2吨炭。给俺我说，过年我说放大鲤鱼。多好的福利呀！现在还有好几个渡口啊。好几个浮桥，去过吗？浮桥这大树湾有个渡口。大树湾有一个。大树湾有一个。王大海长。王大海邓口是不是也有一个？邓口有来了，盖起弄起黄河大桥来撤了。对，这黄河大桥盖起来就撤了。现在早脚坊还有一座小浮桥，那个是过小车，大车过不了，100多吨这车过不了。现在就是双车道了，过去是单车道。这头呢就过给去，再把那头呢我就再叫这头过2头。现在就是互不影响了。这咱们南海光园那个船，那就是我们10来个人坐的嘛。那水上大世界。就那个。全自动的，按电钮就行了。他就我说前降1、前降2、前降3，后退3，倒车是1、2、3，左拐右拐那都有了，那都是按电钮了。内蒙都一家的嘛，造船企业是都一家。咱们连运输带造船还。对，造船，修造船嘛。那算是唯一留下来的那一艘船了。你刚才说那草原号呀什么那2艘船不在了，已经。不在了，早就给他卖了废铁了。最后那单位我说锅炉房又烧暖气，最后现在也不烧了，暖气也不烧了，早就给他卖废铁。我们在3级光以上，以后就让改革了，不落这个光了。现在不行了，一改革改成不让乱了，现在做不了这机动船了，想做点泵装船，那买个柴油机、挂桨机，有都安全。往小船走。现在那大船他们做不了了，我们这船马上退休了，他做不了。朋友们，这里是清风路游记，感谢您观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